兄弟们，今天来了2个好货。同城的姐姐送来一个平板和一个手机，这手机经历了啥？我不敢想象啊。接下来给这个可爱的平板换个电池，我们开整。这个平板虽然是老款，但是换个电池还能再战3-4年。我们打点印度神油，让电池自己体会，然后用炒菜的大铲子轻轻一铲，电池就起来了。把新电池装到原位置，这钱不就站着挣了吗？哎呀妈呀，不开机了！上仪器检测一下，原来主板漏电了，就是这个小东西，给它来点地沟油。柱子兄弟直接取下，柱子兄弟把新的芯片焊接上就大功告成了。再看一下心电图，已经不短路了。把小铁帽子装回原位置，装好屏幕再次开机。总结：今天有2个消息，好消息是没修坏，坏消息是赔钱了。